带你们尝尝我老做的红烧肉有多香。早上吃饭的时候，我跟我老说做红烧肉。老，我昨晚做梦我都吃红烧肉了。哎呦我的妈妈，这咋你真都是？我寻思做梦糊了，原先是吃的辣菜的，妈呀！我做梦也没知道他馋那么哎呦我的妈！老，我做梦都想吃，你给我做点儿。你这做梦的。不是，你要这么说了，我心情不好，我不吃，没有胃口。那你啥觉得？你别影响俺心情，俺想待着。巧了，你大爷。哎，不是，我还吃，我还吃，我不是你。你不忍让老爷又带下去，你简直是，能吃赶吃，赶紧吃。老，你干啥了？你不得吃红烧肉吗？我去买肉。哎，我去。拉倒，你不许去，你去了买半拉肚回来。那我给你俩钱得了。拉倒，我走。呀，你吓我老跳呢。给我了。你多少？100够不够？够，给100。你吓我一跳，我给你。啊。咱老在他家买肉，他不能去那吃。对，好走。老，嗯，我给你100块钱，你就买那么点肉回来。你些油还少啊？啊？你这些肉能有50就不错了，你还能剩50块钱。哎呀哈，你说你家上都上不了，俺100块钱就买几家，买不少，一个没事。老，你别报销，老，你最讲诚信的了，你不答应我做红烧肉吗？妈，老今儿买肉累了，你看累渴了是。你这狗屎的，那你就给做吧，狗屎，这个还能吃那个事，行，你给做。你大点快切嘛。那你真给他们给我唬得了。你切吧。他简直是。来，狗屎！来，我付你酒，你谢。不行，你就做的，老给你做，你给他妈给你做，你去做，我谢做等摆红烧肉的。我赔了。不行，我给你做。切好的肉块，凉水下锅焯水。空调对你直吹能行吗？没有事儿，我买的是海尔净月空调，它家升级超大档分版，防止吹，15秒速冷，30秒速热，一级能。你现在放把跑一圈，1秒钟就冷，别他都。哎呀，我没说完呢，你别打岔了。他家这，我刚才说哪了吗？那不知道。 30秒。30秒速冷，15秒速热。30秒，你不说输液吗？30秒速，完了，我忘词了，我再瞅一眼。新一级能效，省电高达30%，而且它还会随着光线的变暗，自动智能互眠模式，自动调节温度，老人小孩都能用。这么长的词语你都能背下，你比空调还厉害。哎呀，老二，你这讨厌你！你别放糖，你先把你油熬锅炒，把你油炒出来。如果不炒出来，下锅炖长，你油就废了。啊，好，那我先炒油吧。炒油，你油炒出来。下几个嘛？下5个。下5个。给你们看看我们家小白下崽了，刚出生的小狗仔。小白，不大了你，还没睁眼的。还没睁眼啊？对，你看看。不是，今天红烧肉做好一点，狗屎！我照那老一逮饭，标一拿钱逮饭吧，拿到标。再逮饭，来点老爷，吃点红烧肉。哎呀妈呀，这些好菜。要是不好就不照顾你了。你赶紧尝尝，给油，可好歹儿。我做到这么说，赶紧吃。就带大鱼大肉嘛。你爱不爱吃？不爱吃。我爱吃。你没有那口袋，还不爱的。来，哎，那就行。你馋不馋，老爷？谁不带谁就是彪。哎，也带不好。不好。没有你
我带不了这么多饭。你吃呗。那这有这个菜煮啊，好这多带菜，你谁见过？谁见过这个多带油？多吃点油。多带油。来一块我老做的红烧肉。可以啊，肥而不腻。我打2块。好歹我打2块。多吃。来块薯条。不要多吃了，这是我花100块钱买的。你多带油。哎呀，俺这给你100块钱买，你带油。舌挺正这个。这炒什么？很好。好的。哎呀，这玩意儿配米饭，就没有比这个东西再下饭的，太好吃了。这是好吃。中午刚准备吃饭时，突然下雪了。老伙呀，外面掉雪花了，吃完饭赶紧去取菜，别等地了。掉雪花了，掉雪花。铁锅炖大鹅啊，等2天，等你看货好冻的冻冰了，我就俩啥饿死的。真假的？真。现在吃不了，现在吃不香，冻冰时候吃呢又特别香。这玩意儿零下5度。零下5度也好冻冰。那就明天能吃上了。看看冻冰就是我就出来了。吃完饭来园子里拔白菜。不让你来吧，你来干什么？哎呀，我来看看，我不放心，我来看看。上等，加油吧！你要在哪？啊，我留叶辣白菜。这个啊，这些我留叶辣白菜。那这些办吗？这些办。俺姥爷要给这个白菜全给埋上了。埋一半顶上高把我们盖。那你怎么不给他抱回家呢？现在温度还不行，太高，你如果放假就难了。等2天冷了，晚火，然后往下放。放地窖里呗。放地窖。放假才就干。手机录到一半，动关机了，幸亏买了个华为。现在战场上的二手华为性价比很高，我的这台 Mate 40 Pro 才花了2699，比新款要便宜4000多呢。用的也是5G 麒麟芯片，信号特别好，而且转转是一个官方验二手平台，每台手机都经真人检测，只卖正品。上面的二手平板也不错，真心推荐买二手就买官方验过。怎么了啦？咱俩往家走，剩下这点活就能老爷自个干干的，咱走家也拉白菜，走。啊，行，我拿。刚回来呀，这雪就下大了。哎姥，俺老家那鼹鼠冒一下午烟，他家跟炖什么？你别啊，这个下雪天你想人生路，还能炖什么能炖一下午？是才上。真假的？我觉得炖鹅。包好的白菜1分为2。你就这么一炒炒，撒上盐，撒一许水分，撒一许，好，再做。好，明天才能做。明天做，给水分撒出来。不，你不是为了去白菜水分吗？你怎么往里加水啊？脑瓜够钱的了啊！那问家话，这个咸盐不倒水能花吗？好像是这么事。妈，少爷去。9点上扶到9点他能起来。咱俩干啥？葡萄酒到夜了，他就葡萄的捞出来，捞出就倒。我看看这葡萄酒。啊，你看看。哎，小四个正啊！干到第一了。你这白菜没好了。好了，就等你不想录吗？你录再捞。
把这酒再倒出来存着就行了呗。现在就这，好了，这就好了，这酒越放时间长越好喝。那色儿挺好看的。什么是第一了？什么时候想喝，什么时候买着喝。你把那个辣白菜捞出来，我去拿点那个辣椒面垫上。泡好的白菜洗出盐分，腌辣白菜你得放点葱、姜、蒜，加梨，搞一点好吃。放梨呀、把所有配料用搅拌机搅碎，这辣椒面得搞温水和一下，再把配料倒在一起。辣白菜你尝尝都得抹均了，你的白菜就放住。要是不抹均呢，放不住。哎呀，今儿干净还戴一双手套，它不辣眼吗？没学辣眼睛。弄的细一点试试。老，这个辣白菜多长时间能吃？你要吃明早就能吃，我给你擦点粥，你吃，可好吃。我这东放越时间长能鲜。那你没点我做的？好，我给你做点粥，你就吃。早上刚起来看见我老包包子，咱俩怎么一大早上就包包啊？昨天剩点菜，我他妈赶紧捏不定正咋的。那你那辣白菜好没好？好了，待会儿就包来。吃吧，老爷。来吧，好饭好菜。尝尝俺老做的这个辣白菜，你说吧，越放时间长越好。你说啊？可好了，尝一口。下面这个行，挺脆啊。来个包，我要这个，糊一点。你逮吧。好，很好。来个包，这包味儿行。我看这粥。来点米汤。